对于红海局势，王毅外长在埃及的时候，详细的阐明了中方的立场，你可以关注。我想重申的是，红海水域是重要的国际货物和能源贸易通道，我们呼吁停止袭扰民用船只的行为，维护全球产供链的畅通和国际贸易秩序。同时我们也认为应当避免给红海的紧张局势火上浇油，避免推高地区整体的安全风险。王毅外长还强调，红海局势紧张是加沙冲突外溢的突出表现，所以当务之急是应当尽快平息加沙的战火，防止冲突进一步扩大，甚至是失控。